哎，你好，这是我帮你做的那个感光用的那个声音的播放喇叭哈。那主机部分跟就是电源部分，我帮你做了这个盒子。那这个盒子就是这一条线接到这个喇叭，黑色的线接到喇叭，然后这个有3条线，这个也包括电源跟感测讯号接到这个模组这个就是感光的模组。这个感光的模组，它的感光源是在这个头，好像 LED 的这边的这个头。那现在我把它对着天花板上面的灯光，它就会感测到。你看，等一下看我这边这个声音的分贝数有到达100多分贝。我现在这样。当光源挡住之后，它就不播了。我现在是用室内的灯光啦，那当然光线越明显，它就是感测越清晰。我现在只是用手去挡住，因为我不知道你要装在什么地方啦。我会给你这个盒子你看你盒子，如果说因为有盒子放你才不会像这个金属的地方，你要是去短路到会烧掉。最好是还是把它，比如说你把它固定在盒子里面，然后让它这个头向上，从这个孔露出来，这样会比较好一点，就是比较不会去撞坏掉，或是去短路到烧掉。那我现在，当然你也可以，如果假设说你把灯关掉，我现在这个头不要对着天花板的灯，我假设用这个当你的投影机，这个光源当你的投影机，那这样子照射，哇，这个没电了。你也可以用这种当光源，然后去照射。我现在，就是你只要光线一直照，它就一直播放，都不会。这个变压器就是只有是插电的，这样插上去我会给你一个变压器，就是电源，就这样子而已。那今天会从超商寄出去。